我这个懂。初七，你这雇多少人呀？具体的我也没说，反正全村都来了。是阿姨们，不知道你们的预约点了没？这么多人在这为他们服务，不来真有点对不住呀。快涨潮了，这笼子还没收呢。那个这花甲也太费劲了吧？要不然雇这么多人干嘛？慧，你去过秤啊，我带敏敏把笼子去给捡了。行。敏敏，你提个桶去沙滩上捡东西，我把地笼给收了，好吧？你瞎吧，我就是真是跟鬼一样，有颜色的，配大新，拿走。你妞妞也太不行了吧，比我最重也比不长也，跟我小巴狗里边的尿一点。为什么有个合体呢？我有点受不了它了，我就先拿走了，受不了。再放屁！哇！又一个推土机，给它拿出来。敏敏，我这地笼里面收了点虾，咱今天中午做着吃啊。涨潮了，快走吧。敏敏，我们做个虾球吃好不好？我爱吃大虾。我刚学了个葱花虾球。做的好吃了，互相学习啊！在做虾球之前，把头和壳全部给去掉，活蹦乱跳的虾子做起来那味道不得飞呀！把虾壳给它剥完以后，再给它开个背。海虾基本没有什么虾线，特别干净。大虾清理干净以后，盘里面放上一点盐、胡椒粉，还有一点料酒，用手给它抓一下。虾先在盘里面腌着，切上一点葱花，在葱花里面放上一点淀粉和面粉。这是最重要的一步，面粉和淀粉放完以后，在里面加上一点半罐啤酒，这个面糊一定要打干一点，再加上一点花生油。一切准备好了以后，就可以起锅烧油了。油开6成，大虾挂上面糊就可以下锅了。炸这个虾的时候，火候一定不要大了，要不然葱花会糊的。虾子在锅里面炸2分钟就熟了，不要炸时间长了。这样炸出来的虾球，小孩特别爱吃。初七爱吃饭了，敏敏快喊爸爸吃饭了。妈妈吃饭了，妈妈吃饭了。饭熟了。好嘞。哎呦，今天这菜硬啊！这虾哪来的呀？这不是在地笼里面倒的吗？10多个地笼就出了这点虾子。海兔都带死了呀！kor肥了这时候。这鲈鱼也地笼的？那还能哪来的？哎，忘记要预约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初七。喜欢我们视频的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一定要记得预约哦。6号我们不见不散，一定要过来点预约来看我们直播。